哎，美女，你有没有闻到什么味道？我觉得这边很甜哎，因为有你在。那我请你吃我们的甜点好不好？你可以选一个。对，你可以自己选一个巧克力塔，我会帮你接待他们。现在消费就送点心，我们先访问一下，你觉得如何？这样子一盘，如果是20颗，你觉得多少钱？一盘700元。我们其实没有店面，我们是外汇公司。你如果办一个 party， 点一个下午茶，送到你指定地点，帮你摆设好。活动结束的时候呢，我们会再去把器材都收走，把垃圾跟厨余都带走。刚才那个价钱其实是包含所有的东西了。超值，听到没？超值。对，吃另外口味好。咸塔，我也喜欢吃咸塔，看它的反应应该是蛮好吃的，连屑都吃掉。一样，如果一盘20颗，觉得多少钱呢？好难哦，等一下，那这个800、600元，我的天哪，我要涨价！我以为选的会亏的。如果未来有这样子的机会，不用自己去动手，也不用自己去买，不用自己收垃圾，是不是觉得值得推荐？推荐，太方便了。那美食外汇快问元气。